望月抒怀，作者别孤意。诗人连峰细叶空，地兴奇女国世东。边缘寥落干戈后，古玉琉璃道路中。吊影分为千里眼，思君散作九秋房。共叹明月应垂泪，一夜雄心我处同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